好，我是客家妹，我亲爱讲客家话，妈亲爱唱客家歌哦，欢迎大家来讲客家话。大家好，我是客家人，我讲客家话，客家话当神气哦，欢迎大家来学讲客家话。大家啦，共同来推广客家文化，来讲客家话，本客家文化继续流传下来，谢谢大家。